做的是不是一直有律动？其实就看大家看就很乱，就是很嗨。对，大家就对，就在那里关心，是吧？我们动作要再扎实一点啊。好扎实吗？太律动，太拉，律动过的他会给你扎实一点。太傻了。大力。是有时候可以这么，有时候可以这么的。你斜的话，你斜一下，下去可以这么。对啊，可以啊，可以。是，可以抓吗？好啊，好啊。好啊。来呀！好呀。怎么人一直掉装备？要不要放紧？掉装。这时候手比是可以的，对哦。大家有力气。谁掉装备？米奇。这个要地上的帽子。对子，对子。你们腰会不会紧？因为刚刚一做这个，会吗？还好。我原本腰就偏紧。好不紧吗？原本。我们回去要把那个球压着这样子。你再靠近我。
对啊，你们很像三姑，你们没有这个学生感。好，青春一点。真酷。好了，我们青春一点。哦，没有要转头，对不起。因为你刚才是好像尼莫。对，好像哦。这是蛮好的耶。那真是蛮好的，可以再一次把这进的。好。青春感哦，我们还要去买菜啊。好，青春要笑就好。好，我们要等一下先。好，谢谢。好多了，对，好多了。哦。哎。是不是编整齐啊？哎，好，像那个镜子哦。可以进的吗？要不要？进的。好。